天气一转变就忍不住喉咙瘙痒，猛咳了好几下。这是过敏性咳嗽最明显的症状，只是咳嗽咳到口干舌燥无法控制，一整天咳个不停，也很苦恼。他可能觉得喉咙干有异物感，然后或者是痒痒的，他想要咳。青春期这个年纪的小孩，好像感觉是临床上男生比较多。中医师说，每到季节变换或是受到霾害影响，空气品质变差，就容易特别引发过敏性咳嗽。像这样的过敏体质，如何改善症状？要看他的症状是寒咳还是热咳。好，那针对这个症状来去做调养。其实过敏性咳嗽就是喉咙受到刺激，因此要先缓解症状，还可以利用食补来改善体质。药膳该怎么补？除了枸杞、黄芪和去子红枣，专家建议利用川贝、百合，可以清热润肺。若还有气郁的症状，加点川七一起熬煮，也是一道很适合过敏性咳嗽的补汤。说它可以润肺啊，还有这个固气管。那百合它也是对我们的气管方面都是非常有很好的疗效。过敏性咳嗽就像气喘，最主要还是要先舒缓咳嗽症状，再药膳来改善体质，免得小小咳嗽却咳出大问题。三立新闻涂永琼、黄家平高雄报道。